这两个男人是警察，此时正在用精湛的演技迷惑劫匪，戏里戏外两人都是影帝的水平。不久前，警察麦克得到线报，有两个劫匪正准备打劫便利店，他火急火燎地和搭档阿仁会合，阿仁却坐在台阶上不紧不慢地吃着冰淇淋，也得先吃完雪糕啊。麦克和阿仁是一对拍档，也是情同手足的好兄弟。两个劫匪，一个控制了人质，一个伪装成了收银员。麦克拆开一包零食，把枪放了进去，接着假装顾客，成功混进了人质中间。这时阿仁慢吞吞地走进了便利店，接着出其不意掏出枪，指着收银台的劫匪大喊抢劫，气氛瞬间紧张起来。两个劫匪都拿枪指着阿仁，让他不要乱来。一旁的麦克抓起一把薯片塞进嘴里，亲上前夺过枪制服了劫匪。阿仁则变身妇女之友，第一时间宽慰起了受惊的女人。这次的行动圆满结束，两人轻松制服了3个小毛贼。与此同时，一伙真正的悍匪正在光天化日下抢劫财务公司，4人伪装成机动部队，抢劫过后不慌不忙地离开大厦。所有和他们有眼神对视的人都被击毙，哪怕是迎面走来准备到大厦举行婚礼的夫妻也难逃厄运。可见这帮劫匪凶残程度。几名正在附近巡逻的警察赶到现场，却因为分不清敌我伤亡惨重。这起劫案由麦克和阿仁负责调查。劫匪头目名叫毒龙，是个穷凶极恶、杀人不眨眼的暴徒。上司询问麦克是否需要帮助，毕竟有个不靠谱的搭档多少会令人头疼。上司对阿仁的评价让麦克十分不满。阿仁平日里虽然看起来吊儿郎当没个正形，但工作上也从未有过失误，两人的配合还算默契。麦克也一直将阿仁视为弟弟，对他照顾有加。麦克将证件和配枪放在洗手台上，无声地表达了自己的抗议，接着一言不发转身离开。没法揍上司，就拿门出了口恶气。此时阿仁正在做撩妹的日常任务，看麦克心情不好，便上前询问。这上司还是把枪交给了麦克，还让女警转告再有下次就不会还给他。麦克和阿仁马上着手查案，他们找到上次给价情报的线人，逼问他知不知道毒龙的消息。线人表示毒龙准备再干票大的，他们一定会找一个叫火鸡的人买装备，只要盯紧这个人，抓毒龙易如反掌。麦克和阿仁打算警民合作，在火鸡住所对面的居民楼找间屋子对其进行监视。两人挨家挨户，终于趁一个独居老人倒垃圾时跑进他家，请求暂住监视对面的疑犯。老人名叫四婆，他打量了一番平平无奇的阿仁，又看了看长相靠谱的麦克，答应了两人的征用请求。监视一晚后，对面出现一个光膀子男人，阿仁觉得他应该就是火鸡。第二天晚上，一个叫雪儿的女孩找上了门，她是线人的干妹妹，因为没地方住，线人便给了她麦克和阿仁的联系方式。人民警察为人民，相信一定能解决雪儿的住宿问题。阿仁对雪儿垂涎不已，麦克见状便趁她下楼买安全帽的空当，拿了些钱让雪儿出去自己找地方住。煮熟的鸭子就这么飞了，不知情的阿仁十分沮丧。翌日，精神不正常的四婆将麦克和阿仁当做了自己失踪的两个孙子。这时邻居找上门控诉四婆的猫乱拉乱尿，麦克处理完后说明了自己的身份，嘱咐邻居以后再有这种情况找自己来清理就好。这时对面楼的火鸡有了动作，二人急忙一前一后跟了出去。火鸡来到楼下的洗衣店，找了通麻烦后转身离开。麦克正要跟上，怀孕的老板娘阿元却突然腹疼难忍，麦克只能先将人送到医院，两人就此结识。麦克也得知阿元被男友抛弃，是个准单亲妈妈。此时跟着火鸡的阿仁在书店偶遇了雪儿，他马上将正事抛在脑后，陪雪儿在店完成打了一天游戏，晚上还将她带回了四婆家，并想方设法说服麦克暂时让雪儿住在这里。翌日，路过洗衣店的麦克看到阿元挺着肚子一个人忙前忙后，便主动上前搭了把手。麦克从小在孤儿院长大，对即将出世的宝宝十分好奇，征得阿元的同意后，便凑近想听听里面的动静，哪感觉像是隔着帐篷在偷听别人睡觉。对于阿元抛弃妻子的男友，麦克十分不理解，人生真有意思，有的人想有一个家却没有，有的人有家却不想要，给他找个新爸爸吧。麦克直截了当自己可以当孩子的爸爸。阿元顿时有些呆愣，也是头一次见这么直白的人。没等阿元回神，看到火鸡下楼离开的麦克，便匆匆道别，潜入火鸡家探查。谁料火鸡去而复返，对面的阿仁急忙扔了花盆提醒麦克，还挑衅火鸡试图拖延时间。谁料火鸡不按套路出牌，居然老老实实的说了声对不起。回到家的火鸡发现有人进自己房间，拿着一把枪小心的四处查看，躲在棚顶的麦克大气都不敢出。这时四婆出现在对面窗口，看到麦克开心的和他打招呼，火鸡以为是在和自己打招呼，他让四婆管好那个高空抛物的儿子。两人一言不合就吵了起来，四婆拿出尚方宝剑比划着，不甘示弱的火鸡也拿出一把长枪。麦克见状急忙跳下棚顶打落火鸡手里的枪，接着二话不说将人暴揍一顿，长枪掉下楼摔了个四分五裂。阿仁捡起一看，发现竟然是玩具枪，看来线人又给了两人假情报。麦克将鼻青脸肿的假火鸡送到医院，一边尴尬的陪笑一边道歉。这时医生找了过来，告诉麦克根据体检报告，怀疑麦克患有亨廷顿氏舞蹈症。上司也很快得知了这一消息，
给麦克放了长假，还让阿仁以后跟着皇子。阿仁表示自己没有麦克不行，不如两人一起放假。麦克拍了拍他的肩，嘱咐他上班一定不要迟到。麦克心情复杂，事实上他早就知道自己的病情，只是没想到来得这么快。麦克找到阿元，直言想帮他养孩子，又帮四婆买了张按摩椅。这几天的相处让他鲜少有了家的感觉。晚上，麦克叫阿元一起到家里吃饭，屋里一下子热闹起来。中途荣升大厦主席的麦克被叫走处理邻里纠纷，殊不知制造纠纷的正是毒王几人。麦克急忙拉着2个邻居离开，回到家却发现毒王和一个同伙正在家里吃饭。两人此前因为天花板漏水敲开了四婆家的门，阿仁和麦克都不敢声张。他们万万没想到毒王也住在这栋楼。这顿饭吃得异常艰难，阿仁和麦克如坐针毡，毒王几次将收身向怀里的枪，阿仁和麦克连忙从中周旋，终于平安吃完了这顿饭。毒王和同伙抹了抹嘴准备离开，还没等麦克和阿仁松口气，邻居却突然跑来暴露了两人的警察身份，混战一触即发。麦克护着3个女人躲进阳台，和阿仁互相配合，成功解决2个劫匪。紧接着兵分2路追上了跑路的毒王和另一个同伙。一番激战后，阿仁成功解决了这名劫匪，麦克却一个不慎被毒龙用鱼叉插伤了手，最后也没能成功将其抓获。事实上麦克并没有失手，他和毒龙做了个交易后便将人放走，打算留笔钱给阿元。受到惊吓的阿元即将临盆，几人匆忙将他送往医院。宝宝平安降生后，麦克给阿仁留下一封信便离开了医院。麦克没有忘记抓捕毒龙的任务，他将自己和毒龙交易的地址告诉了阿仁，让他务必将其逮捕。翌日，拿了钱的麦克准备离开，因为不放心阿仁又折返回来，毒龙从身后追来，他开枪逼停车子后给了麦克一枪，并拿走了钱箱。阿仁冲上前阻拦，他打掉毒龙手上的枪和对方扭打在一起，一番你死我活的较量后，终于成功制服毒龙。麦克则捡了些钱塞满口袋，然后匆匆驾车回到医院，将钱留给阿元后蹒跚地离开医院。腹部中弹的麦克没有选择医治，也许比起往后病情加重无法自控的痛苦，他宁愿就这样离去。麦克来到自动贩卖机前，投了钱却迟迟没有可乐掉下来，他无力地瘫坐在地，眼皮也越来越重。这时可乐掉了下来，麦克却没有力气伸手去拿，最后缓缓闭上了眼睛。麦克走后，阿仁就变成了他不再穿抢眼的花衬衣，也收了心，等着雪儿念书回来。四婆和阿元母女生活在一起，两人经常一起看麦克留下的按摩椅操作视频，这个家处处有他的痕迹。